觉得能在短短的这么5年之间能办成这样一所学校，觉得非常之惊讶啊！一般来讲，传统的名校啊，它确实是经过几代人，甚至几十年、上百年才能成为这样一个样态。我觉得你们是有追求的人，人类有了那个目标，有了那种追求，这一点很重要，我们就把它叫做初心。老校今天来的都是些什么人啊？今天来自全国各地的公办和国际学校的校长来我们学校参观、指导和学习。Hello， 白总好！哎呀，欢迎天天来。教授好，又见面了，我要天天跟你见面。我们到大厅，我给每一个把这个衣服可以啊，行啊。啊，这不是和你的就搭了吗？啊，特别搭了我们的颜色啊！您作为一个教育的老前辈，中国最好的公办学校、最好的国际学校之一，都是您创立的。那您现在是怎么评价天行的呢？我觉得可以用一个字，很惊讶。因为教育呢，它是需要传承的，它是有积淀的。我觉得能在短短的这么5年之间能办成这样一所学校，觉得非常之惊讶啊！一般来讲，传统的名校啊，它确实是经过几代人，甚至几十年、上百年才能成为这样一个样态。我有时候也在反思，我说我们这10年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今天我们还走得还行呢？我在想，我觉得就是初心。陶校长，包括刘贺先生，我觉得你们每每给我讲，我觉得你们是有追求的人。人类有了那个目标，有了那种追求，这一点很重要，我们就把它叫做初心。第二呢，我觉得也不排除就是抓机遇。多数教育人来讲，机会不多，特别是在南昌这么一个区域，是吧？相对如果和北京、上海、广州这些大城市相比，它可能还是要落后一点啊。但是我觉得你们抓住这个点来，我觉得非常好啊。所以我有一句话，什么叫机遇？机遇就是少数人看明白了，而多数人还看不清楚的这种事。第3点呢，我觉得抓住机遇还得有办法，是吧？我觉得你们很专业。到发展到一定的阶段，回归事物的这个本质，回归事物的规律。国际教育依然如此。再说的透彻一点，实际上是西方的一种教育。我觉得越是在这个时候，你有困惑，你要再走访国外的名校，对吧？他那些高中是怎么办的，对吧？几百年的那种高中，他更注重的是怎么能给学生提供平台。我看这一点你也做得非常好了，在西北师大附中做了15年的校长，就是在甘肃应该是最好的高中。我08年来突然萌生了要办国际教育，其实我那个创立国际班的想法很朴素。因为我父亲也是一个教师嘛，他的朋友经常会描绘国外的一些大学呀。我们那个时代没有机会出国。那时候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师大附中已经发展得很好了，我就当时有想法，我说那我就换一种玩法，对吧？我和你们不玩了，我和别人玩。其实那时候呢，去美国呢还是蛮难的，因为当时呢，也就是现在的这个共和党执政，就是小布什当总统，因为对中国学生的这个签证通过率，我记得好像只有13%。所以呢，那时候如果要去美国很难的。当时我做这个项目，我是08年是和澳洲合作，我心里还是想着去美国啊。我给你讲个故事。09年呢，这个小布什就下台了，谁上台？奥巴马。他很快就访华了。当时他们提出一个就是要加强中美的年轻人之间的交流。我就看到这一条新闻，我说我方向转了啊。第1年我就有康奈尔，就有藤校的第1年，这个第1年就有藤校，厉害。我有哥伦比亚、芝加哥，什么西北大学，这些都有了。所以有时候呢，这个机会啊，就是你能不能抓住，是吧？其实这个，但这是少部分人抓住，这个就是执着的追求加你的胆识。